这个歌手比孙燕姿还冷门，出道15年，手握10几首破亿金曲，却始终在乐坛查无此人。你可能不认识他，但学生时代一定单曲循环过他的歌，他就是任然。如果云层是天空的一封信，能不能再听一听，听你的声音？就算是探秘，跟着攀比的是无人的旅行。故事要从2016年说起，在那个4G 刚普及的时代，各大高校的宿舍里，在街边精品店的音响里，突然被一首名叫《疑心病》的歌垄断了。这首歌在几乎没有任何宣发的情况下，直接突破了1000万大关。那会儿大家逛 QQ 空间，背景音乐10个里有5个放的都是它。更魔幻的是，这么火的一首歌，不仅没有新闻发布会，网络上连一张高清的公开宣传照都找不到。于是听众们疯狂地把这首歌加入歌单，但至于歌手是谁，鲜少有人关心。疑心病成了很多人学生时代的标配，但也成了任然歌红人不红命运的起点。让你爱上我要多久？我已经爱上你，已走不动，想拉你的手，想吻你额头，我沉默太久。很多人听疑心病，总觉得它有一种让人陷进去的泥沼感。从专业声乐的角度来看，这是因为任然的嗓音条件非常奇特，她的声带闭合极其松弛。很多主打力量感的女歌手，声带闭合很紧，声音听起来很亮很扎实。而任然恰恰相反，她喜欢用大量的气声去包裹声母。当她唱到你终于说出口我疑心病有点重时，你仔细听，那种声音里带着的气流声，就像是在你耳边绝望的呢喃。这是一种任然式的质感，破碎还带着毛刺，击中了无数在感情里患得患失的年轻人。也正是这份独一份的情绪穿透力，让他没有沦为昙花一现的网络歌手，反而凭着稳定的作品输出，悄悄统治了整个数字音乐榜单。任然的后继者梁成、山外小楼夜听雨接连爆火，在酷狗 QQ 音乐的热歌榜上，经常有3、4首都是任然的歌。可诡异的是，他依旧全程零露脸宣发，别的歌手发片买热搜跑路演，上电台一条龙。任然发片后台上传音频，然后就没影了，全网能搜到的关于他的长相经历的信息寥寥无几。他成了华语乐坛最神秘的霸榜常客。就在所有人都默认这个只闻其声不见其人的歌手会永远藏在播放器幕后的时候，一档国民级音综意外把他的作品推到了主流舞台。2018年，湖南卫视歌手舞台上，汪峰站在聚光灯下，音乐响起，正是任然的《空空如也》。我懵懵懂懂过了1年，这1年似乎没有改变，守着你离开后的世界，空空如也，白天和晚上都是冬夜，悲伤的到了我从不拒绝，反正于是空空空空如也。汪峰把这首原本带着闺怨慵懒气质的轻快情歌改编成了极具现场冲击力的竞技大歌。节目播出后，全网彻底炸了，大街小巷放的全是我懵懵懂懂过了1年。按常理来说，原唱这回总该被顺藤摸瓜的挖出来了吧？可现实却荒诞的像一出黑色幽默。那一周，全网的热搜讨论、乐评多数都集中在汪峰的改编上，甚至有大量粗心的自媒体直接把翻唱者汪峰的名字标注成了原唱。至于那个在录音室里通宵的任然，再次被主流视线一笔带过。但任然的音乐从来不会因为本人的低调而暗淡半分，聚光灯绕开了他，但好作品却自有破土而出的力量。2020年，一首《飞鸟和蝉》横空出世。你骄傲的飞燕，我栖息的夏天，听不见的宣言，重复过很多年，被危险的思念被季风吹远，吹远多年的自恋，吹远鸣唱的诗篇。这首歌的火爆
爆程度已经不能用红来形容了。歌曲上线不到1个月，光是在短视频平台上的话题播放量就超过了惊人的13亿，超137万个用户，直接拿它当做视频的背景音乐。QQ 音乐、网易云、酷狗，只要是你能叫得出名字的音乐平台热歌榜第1的位置，雷打不动，全被它霸占。到了年底，它更是入选多家权威媒体盘点的2020年度10大 BGM。连央视新闻的年度回顾内容都常用它做背景音乐，这是什么概念？这意味着这首歌已经超越了普通的网络流行乐，成为了承载那一年14亿人集体记忆的国民级金曲。可作为原唱的任然，在这场流量海啸中，依旧没有出席任何一场晚会，没有登上任何一个领奖台。很多人开始百思不得其解。如果说早期的零宣发是因为公司没钱，或者是运气不好，那到了2020年，手握10几首100亿播放量神曲的任然，身价早就不知道翻了多少倍，但他为什么还是不出来？答案其实就写在他自己的专辑自序里。我是感恩的，一个小城市姑娘，安静唱着歌，没有太多欲望，就唱着自己喜欢的歌。你看，我们以为的歌红人不红，是命运对他的捉弄，是怀才不遇的悲剧。可对任然来说，这恰恰是他最舒服的姿态。人生本就是一场游戏，有人在名利场里争得头破血流，最后只留下一地鸡毛；有人则选择退回角落，把灵魂揉进音符，在大众的青春里刻下不灭的烙印。